Hello， 大家早安，我是秀。我今天要去参加 Kaho桑的画展。那这是 Kaho桑第一次在台湾，也是第一次在海外办的画展。我真的是非常非常期待。哇、哦，一见一大早就起床了。好，那我们就出发去搭车吧 ，Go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现在抵达了华山，要到 Kaho桑的画展了，就在我的面前给大家看看。Thank you.
大家早安，今天是我参加完画展的第二天。那今天呢，就是要跟大家分享我昨天在Kaho桑的画展到底卖了哪些东西。就是这些要跟大家介绍。现在就一一介绍我昨天在画展买的东西。首先第一个是这个Kaho桑画的小兔子。因为你一进来店，你就会看到这只小兔子，所以大家看到第一眼都说：“哎，好可爱，好可爱！”这样子，我自己看到也是觉得，真的非常的可爱。那我们就来打开看看它长什么样子吧。其实现在应该就看得到了，应该是这样吧。它包装其实也是很漂亮。然后我必须要说，它捏起来感觉真的有点像是年糕，你在捏一只年糕的感觉。这个是刚刚介绍的那个兔子玩偶就会送的一个透明的袋子。这个透明的袋子什么时候会用到呢？像是你去一些它只能规定在透明包包的地方，手提袋就可以用到。说棒球场，很可爱。好，介绍下一个。下一个是这个 Kaho桑 的资料夹。其实它资料夹有很多的款式，我其实每个都很想要啦，不过最终因为预算有限，所以就挑了这两款我喜欢的，就把它买下来。看起来简单、干净又很好看。这个是 Kaho桑 的 T 恤啊，不是 T 恤，这个是长袖的衣服。其实他那边现场有卖三款，那有两款是长袖的，然后一款是短袖的。虽然我平常不太穿长袖啦，不过因为我最喜欢的这一款背面的图案我非常喜欢，所以就买长袖的。但是它只有 S 号跟 M 号，我稍微比了一下，它 S 号也做的比平常都还要大，店员有跟我说是为了让男女生都可以穿。接下来这两个是 Kaho桑 的透明亚克力立牌，它总共有四款。那一样是因为预算有限，所以我就买了两款我比较喜欢的。那煮好之后呢，一样会展示给大家看。接下来要介绍的是明信片，它明信片也是超多，每一款啊我都很想要，我今天不知道讲几次了，但是因为就是有点小贵，所以就挑了这两张我比较喜欢的这两张，真的很可爱耶。想有一天我应该真的会去使用它，把它寄给我觉得对自己来说很重要的人。然后接下来这张明信片是你在店里面消费满800元就会送一张的明信片，也非常的好看。这张明信片的话就跟宣传海报上的是一样的。再来要开的是钥匙圈，钥匙圈我听店员说有六款，但你只能随机抽，看你有没有抽到你想要的。现场呢也只有展示两款，那偏偏那两款我都非常非常喜欢，希望可以抽到现场的那两款，所以就买了四个钥匙圈，希望可以至少中一个我在展览上看到的其中一款啊。好，那我们就来开开看我的运气怎么样吧，有点紧张欸，重复一两个是没关系啦。我好紧张哦！我那
时候买的时候我是有摸，不过它的外表应该设计一样，所以让客人摸不出来。好，那来看看吧。这是店员当天没有展示出来的，里面还有附，就是啊，对，他就送这个让你摸不出来，所以这个，也很好看。好，下一个，下一个，六种要中两种，那三分之一的几率，我应该不会这么倒霉吧？中了！那天就是哦，不好意思哦，突然有点大声。那天展示了其中一个我很想要的耶，超可爱哦！我应该会把它挂在我的包包上。里面当然是有附一个，这一个的售价是160元了，但是因为有合作的关系，这种合作的商品价钱可能就会稍微高一点点。不过难得办在台湾嘛，以后如果要去买就要去日本买，一定会花更多钱。好，下一个，我好紧张，哇，这个是，哇，中了，天哪，好开心。展示的时候我看到这个，我就一直觉得，我想要，我想要，想要。我今天真的是太幸运了，哇，好开心！好，最后一个，如果每个都不重复，那我是不是很厉害啊？重复也没有关系，但是，如果不重复，它真的很厉害，那我们就来开开看。到底会不会重复呢？3、2、1，一样的。不过这个我真的很喜欢，留着把它挂在其他地方，或是送给比较好的朋友。所以一张买4个，重复了1个，然后其中一个是我没有看过的。不过好好奇，如果其他3种。到底长什么样子啊？超级好奇的，可惜他没有办法直接选。